革命新发明，瞬间降温，下叫瞬间降温衣，是市面上最聪明的主动送风式降温衣。全新的送风降温方式，改革了以往用手扇风的困境。穿上下叫瞬间降温衣，体感温度瞬间下降5度。亲爱的，我把冷气穿在身上了。现在这场和烈日高温宣战的制冷武器就要上场，你不再害怕烈日，不再臭汗直流，不再脱水中暑，战胜艳阳，打败高温，就是这件下叫瞬间降温衣。只有降温衣才是你最贴身的冷流制造机。它就是一个穿在身上的移动风场，不会因为你的走动而受到影响。这个制冷风场紧紧跟随你，随时提供舒爽凉意，帮您消暑冷酷制热。开车的朋友都无法忍受背后热乎乎黏哒哒的感受，有了下叫瞬间降温衣，就不需要买什么凉风坐垫，穿上下叫瞬间降温衣，由背后凉到全身，做个快乐的驾驶员。下叫瞬间降温衣节能、健康又安全。最节能，因为穿上下叫瞬间降温衣，室内的冷气可以调高温度，吹个电风扇就很凉爽了。最健康，很多人是过敏体质，皮肤遇到汗水就过敏发痒，现在有了下叫瞬间降温衣，让您肌肤干爽不过敏。最安全，户外的烈日会造成中暑、紫外线晒伤，有了下叫瞬间降温衣，有效预防中暑，隔绝紫外线伤害。穿上下叫瞬间降温衣，轻松应付炙热的夏天，即使高温破纪录，你也可以凉爽舒适的度过。外出工作、郊外踏青、室内办公、厂房作业，有了下叫瞬间降温衣，全都轻松穿，凉快送。